是我的，你的就你的呗，我看看又不会换。这是谁干的？弄脏我的裙子，偷一条新的。就脏了一点，洗洗就好了。我不是故意的。凡事不能把自己和大家呀分得清清楚楚。不要紧张，知道吗？不，这你。我一看见老师和同学，我就张不开口了。能行，我你最棒。别听我妹妹。红叶，哇，古丽，展英，快，好漂亮啊！哇，你们都没见过吧？这叫幸运星，会给我带来好运的。哇，这个是不是特别有魔力呀？别动，这是我的，你的就你的呗。我看看又不会换。古丽，你有这么多，给我一个好不好？不行，这是我的。自私小气。你说谁呢？哼，古丽，我生皮没带，就游泳。哎，不见，这是我的，你们，干什么呢？啊！大一校长，我不让他们碰我的东西，我有错吗？没错，我一向奉行就是，我的东西就是我的，别人的东西要想办法变成我的。我要保护好我自己的东西，你们谁也别想碰。有道理。八一校长啊，八一校长，新的粉笔买回来没有？买回来了，在哪儿呢？在地上呢。在地。怎么碎成这个样子了？是他们碰到的，跟我没关系。再见。别，八一校长，这个样子我怎么上课嘛？再买一盒吧。再买一盒。对呀，金币你掏啊。我再见。不是，八一校长，我这没法上课嘛。八一校长，等等我。是谁的？我说过什么？叔叔，我想吃冰棍。这又吃？哎呀，这是，这个呢？算了，不吃了。哎呀，我怎么早没想到这个办法呢？这样能省多少金币呀！呀，古丽，你找个箱子把自己锁起来好了，省得你用这么多钥匙，多麻烦。就是啊，有什么大不了的呀？谁稀罕呢？别理他了，走，咱们出去玩去喽！玩吧。古丽啊，你怎么不去跟大家一起玩啊？没时间，我要看书。古丽啊，你这弄了这么多把锁，不觉着很麻烦吗？八一校长说这样就没人可以动我的东西了。八一校长，古丽啊，我觉得有什么好东西啊，其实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，这样呢就可以融入集体了。八一校长说了，他小时候就这样，没什么不好的，因为我和他们不一样。礼包，这是谁干的？这是谁干的？小英英，你弄脏我的裙子，你偷一条新的。就脏了一
点，洗洗就好了。我不是故意的。没事，我帮你擦擦。不用，这条我不要了，你必须赔我一条新的。哎，你也太小题大做了吧？不就是条裙子吗？你真把自己当成公主了吧？别嚷，八斤白豆，过来，少管闲事。哼！哎呀，多好看的一条裙子，一定很贵吧？这是我爸爸从国外给我买回来的，你要赔的一模一样。对呀。什么呀？我告诉你，小英英，这算好的了。要是换成我呀，飞机票都得你出。阿姨，叔叔，阿凡提。嘘，别嚷。阿凡提是跟我要钱的，能拖一会儿是一会儿。回家。阿姨，报销的单据我已经准备好了，一共300个金币。小英，你怎么了？小英英啊，怎么了？跟我说。阿凡提老师，古丽太不讲道理了，长了一点就不要了，我哪有钱赔她裙子？阿凡提老师，你都不知道古丽平时那个嚣张的样子啊！我们不理她了。对，叔叔，你赶紧帮帮小英英吧。好了，小英英啊，不要哭了啊！孩子们，古丽呢，因为她出身的这个家庭背景不同，所以身上啊有一些让你们觉得不舒服的地方，但是不能因为这个就孤立她呀，这会适得其反的啊！我想啊，我们应该让她明白朋友的意义是什么。朋友的意义？对呀。哎，我有个好办法，来。你的，好，同学们，我们今天的手工课呢是这样，你们可以任意选择队友，条件就是每个人只能选一种工具。阿凡提老师，我选520。我和小英英。好，这个。阿布，你跟我们一组吧。那又是2把，来倒酒水。好。古丽呀，来。古丽呀，你为什么不做呀？我没有浇水。你看，做手工这种事情啊，都不是靠一种工具就能完成的。那么我们平日里做事呢，也绝不是靠一个人能完成的，你说对不对？所以呀，古丽，在我们生活当中啊，凡事不能把自己和大家呀分得清清楚楚的，总是那么斤斤计较。这样的话呀，你遇到困难的时候就不会有人出来帮你了，对不对？古丽，来，我的胶水给你，我的剪刀给你，我的剪刀给你们。古丽，谢谢你。要一起玩吗？当然可以了。那我们去玩。好了，你见着八姨了吗？没有啊，我连八戒和巴豆都没看见。没事，那你先去玩吧。好，再见，阿凡提老师。八姨，人哪儿去了？八姨。八姐，一会儿用这个把衣服锁在这个柜门里啊！拿着。等，那个天黑的时候一定要把我放出来，知道吗？哥哥，钥匙在你身上吗？没有啊，你是最后一次用的呀。我也没有啊。钥匙没了，可不可以你找啊？八姐，八姐，到哪儿开门啊？救命啊！快放我出去！姨妈，放我出去！就在这儿。老婆，你怎么在这儿呢？老婆，你快想办法把我放出去啊！没有钥匙，我也打不开呀。快去找阿凡提，快找阿凡提！阿凡提！老师，阿凡提老师来了。哎呀妈呀，怎么了？你快把我们老爸救出来吧！快！我看看。
嗯，这是谁把八一校长锁起来的？谁锁的？姨夫让我把他给锁进柜子里，可是钥匙找不到了，姨夫就出不来了。什么？八一校长，你把自己锁在柜子里干什么？我为了躲你，我怕你跟我要那300个金币。那你告诉我，为什么你家里边这些家具啊都上了锁是干什么？哎呀，我就是让孩子们能少做、少吃、少动、少玩，能省一点金币是一点吧。你呀，节约是好事，可是过犹不及，那就适得其反了。这话又说回来，你躲我学校的建设经费，你是早晚都得给报销，你躲得了吗？爸爸，你就别躲了，赶紧想办法帮我。爸爸，你快想想办法。哎，好，不要急，我来想办法啊。哎，就是吧？我们家的钥匙怎么在你这儿了？哎呀，我在你们家窗户底下捡到的嘛。老爸，看见了。哎呀，八一校长啊，以后还锁不锁了？我再也不锁了。大风车呀，吱扭扭地转，转呀转呀转呀转。大风车。蛙驴，这是演讲比赛，你乱说什么呀？我不这样开场，我说不出话，我紧张。你现在不紧张了，我们很紧张啊！哎呀，紧张你就别去呀！像这种上电视的事儿，就应该我去。吵什么啊！哼！进步生上电视这种事儿，就应该我们八级去，肯定比你讲的好。哎呦，八级确实进步了，今天的测验进步了2分呀！就是，哎，蛙驴呀，他才进步了50分。进步那么多分有什么用呢？那也是蛙驴。算了，赶紧练习吧，下午就预演了。啊，下午？我还没准备好呢。哎，等你准备好啊，人家都要当上影后了。哎呀，开始。太忘词了你。哎呀，甜甜，不要紧张，知道吗？你这次演讲的目的就是要把你的学习经验跟全国的小朋友讲一下，好吗？所以很简单，放松，准备，开始。放松。校长。大风车呀，吱扭扭地转，转呀转呀转呀转。大风车吱扭扭地转，转呀转呀转呀。大家都不许笑啊，不许笑。不笑什么笑？没关系，放松，你要记住放松啊！来，预备，开始。大风吱扭转。你这么紧张干什么呀？放轻松啊！大风车吱扭扭地转呢。太哥很难受了，你还气他？就是，你不是都记住了吗？怎么一上台什么都不会说了？我不去演讲了。对吗？我只是开个玩笑。哎呀，你说你不上电视，你让我去呀？蛙驴哪是的？这两天给我讲一遍，太有意思了。蛙驴跑了，他说他不去演讲了。什么？不去演讲了？姨夫，你怎么了？八吉，快跟我回家，上电视的机会来了。我出去玩了。站住！过来，快点！你演讲稿写好了吗？你就出去玩。姨夫，这样不太好吧？蛙驴是我朋友。是他自己不去的。明天我就去找阿凡提，你就踏踏实实在家给我写演讲稿。你要写我们的学校有多么的好，在我八一校长的领导下，学生们成绩都有了显著的提高。啊，我才提高了2分。2分也是进步啊！对呀，你就写是在你姨父八一校长为你们创造的良好环境下，和八一校长夫人共同监督下取得的良好成绩。就这么写，听到吗？快去写，快！快去！老婆。
咱们老八家要出名了。同学们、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叫乌阿驴，我是来自阿巴幸福小学的一名小学生。乌阿驴，哎呀，乌阿驴，你看这是什么？我在这个视频上啊，看了好多演讲的内容。哎呀，那些人跟你一样。底下的人一多呀，他们就特别紧张，就说不出来话了。所以呀，我建议你在演讲的时候啊，就找你那些小伙伴，你就不会紧张了，你就大呀，凤啊，这呀，对，去找老师和同学们吧。大风转。蛙驴啊，你这是怎么了？我觉得自己能行的，可是听了八一的话，我一看见老师和同学，我就张不开口了。什么？哎呀，又是这个八一呀！好，我帮你想个办法。来。我跟你说。好了，八一要来了，一定按我说的做啊！靠你了。干什么？王六，你干什么？八一校长我有个事儿要拜托你一下。什么？为了演讲，我一见到人啊我就紧张。现在我蒙上眼睛练习，这样我才能练得更好嘛，为学校争光。行，你爱找谁练，我还有事儿呢。我有金币，不会白听的。你要是没时间，我找别人去了。乌阿驴，找谁不是练呢？拿来吧，练。大风车吱扭扭地转呀，挺好的。大风车吱扭扭地转呀，挺好的了。大风车吱扭扭地转呀，大风车吱扭扭地转呀，大风车吱扭扭地转。今天就练到这儿吧。大风车，对呀，大风车。阿姨，你别想着镜头，想想我们。蛙驴，想想电视机前需要帮助的小朋友。蛙驴，你能行。蛙驴，你最棒。蛙驴，你能行。蛙驴，你最棒。蛙驴，加油！大风车吱扭扭地转呀，同学们、朋友们，大家好。我叫乌阿驴，我是来自阿巴幸福小学的一名小学生。老爸，这是我在网上找到的苦瓜水救健忘，喝了立刻好。快，来口。怎么样？老爸，你说句话呀！你这就是坏脑筋动得太多呀，才说不了话呢。大姐，我们家老爸都这样了，你还在那说风凉话？我可不是来说风凉话的，我是来给八一治病的。不过我治病可是有条件的啊。什么条件？
得花点金币。啊，那我走了。行，这个金币是从乌阿驴那儿挣来的吧？好，不管了，来，我们开始治病啊！跟着我说啊，一个金币，慢慢说，别着急啊！一个金币，来，金。阿凡提，你能不能来点猛的？金币是我的，金币是我的。哎，好了。你终于说人话了。什么叫我说人话了？我会说话了。滚！我告诉你，我这样都是你害的，你知道吗？阿姨，我问你啊，是谁让八级准备的演讲稿？不是谁让乌阿驴更紧张？是谁让乌阿驴说不了大风车呀？今天就你转呀！别是我给你特意定制的。哎呀，怎么样？我是一只小鸭子，咿呀呀呀！我是一只小鸭子，咿呀呀呀！阿凡提他疯了！我问你啊，为什么那个花环只给阿布戴在脑袋上，不戴在你脑袋上了？不是说你是校队主力后卫吗？对啊，阿布是前锋，进了好多球。阿奇啊，你一定得当前锋。